你有谁？我们来找一样找美女好了。好好好好，青春无敌。马 Q 我麻烦一下。马 Q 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开玩笑的。两个美女，要哪？心灵，心灵一起。要哪？超欠揍的。口味好重。心灵站着。接下来我这边有根本子，这本本子是空的。等一下我要你在上面写上一个英文字母。但是不要让任何人看到，包括镜头都不能看到，你自己偷偷写。我可以看吗？对，所有人都不能看，都不能看，只有他知道而已。对，然后你写完之后就把它盖起来，然后保管好，不要让任何人有机会接触到它。好 ，OK， 来交给你。这种魔术都有点泡妞的性质，你要不要先？对啊，抱得紧紧的，放在胸口，对，放在胸口，不要不要给别人看到，不要给任何人看到。观众可以看吗？都先不要看，都不要，所有人都不要看，都不要看了，只有马给我知道。钟心凌，你在干嘛？那打打给，不能看啊，打打打给我。什么？喂，精彩无敌，精彩无敌啦！叫我闭嘴。不是，你可以麻烦你一件事。哇，马屁姐在那里，绑鞋带解开了还没有？抱歉，好坏哦，他叫绑鞋带，你没事啊，他叫出来绑鞋带而已啦。好了，开玩笑，鞋好了是？好，不用。不用吗？你不用绑鞋带吗？不用不用不用，没关系。好，接下来我告诉你，问你一件事情，这个字母只有你知道。是啊，现在目前。对，目前为止，那有没有可能有任何人知道你写了什么？你觉得不太可能？不可能，没有人看到。我刚刚在后面呢，没有人，他刚在最后面。对对对 ，OK， 只有我知道。好，要知道他写了什么字母，等一下有别的方法。在这之前，这边有一本书。嗯，哎呦，呼呼呼。这本书呢叫做偷书贼，它的故事的大意呢就是在讲在二次战乱的时候，有个小女孩，原文的，她因为没有办法念书，因为在战乱的时候，所以她常常到书店里面去偷文字，就是在书店里面找一些字母啊，然后就把它记下来，偷学学那个单字。好，小女孩长大之后，据说她有通灵的体质。然后我一直以为呢，这个故事书是虚构的，直到有一天我在斐济这个国家当地的一家古董店，我找到一个东西。哇，你故事好引人入胜哦！对呀，还去斐济，感觉很恐怖。这个感觉还蛮奇怪的，旧的东西，变魔术都好奇怪哦。好像真实的故事，而且那照片更黄淡。哦，这样好可怕！这样好可怕！这是什么？这里面有什么？这里面有什么？这有点奇怪。那个小女孩，我们把它扣一点，扣一点，扣一点点。小女孩长大之后，变女王啊！对，旁边有两个男生。其实这不是她变什么女王，她是在降临，她在招灵。在通灵。对，招灵就对了。有没有看到这边？这边，然后扣一点点。是什么？这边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看起来像铃铛的东西。有有有。哎呦，没有错，就是这个东西。铃铛，好怪的东西哦。好毛哦，好旧哦，而且那东西，对啊，好旧哦，好旧哦。你要干嘛？你要招灵哦？好可怕！我刚说过，要如何知道 Makio 写了什么？我们只有透过一些……不可能哦！你要请好朋友来帮忙就对了。这个好像就是那种招灵的仪式里面的图腾，对不对？是像玩那个碟仙的那种。对对对对对，在国外有没有新政那一种的？这个叫做黑板，又叫做石板，以前的人叫石板。正面摸一下，反面摸一下。好，静姐，你不是要我们擦干净而已哦？不是。好，接下来事情是这样，我们要跟灵界沟通，就要透过这个东西。接下来我这边还有一个。就是要跟这个老太太沟通哦。对，我们要试着把叫那老太太来啊，找出来粉笔。老太太粉笔。这可以这样随便吗？太危险。就丢进去而已啊。对，放在里面。好恐怖哦。对呀。你好厉害哦。接下来。我需要一个透明的亚克力罩。好厉害哦！赛斯刚刚真的耶，我们一镜到底耶。我流汗了，要不要罩起来啊 ？Makio， 就没有办法直接靠近他啦。这个是你自由意识写下，他自己写的啊。对对对，仔细看，我们要请这个小女孩来到这边。哦，好毛。你只把粉笔丢进去，他自己会写吗？
我不确定，好恐怖、哦，我不确定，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而且两面我们都检查过，哎，对啊，都没有写字啊。如果你到了现场，请你给我们一点反应。铃铛，你没有看到吗？你有看到吗？没有人靠近桌子，哎，白点挡住，对不对？铃铛在动。哎，没有人靠近桌子，哎，没有人靠到桌子。再来问他一个问题。好，再问他一个问题。如果你可以帮我把 Markel 的那写下来的那个英文字母偷到这个黑板的话，请你再给我一次反应。哦，哇，哦，好强烈的反应哦！好，大家都起来了，好强烈哦！我有听到叮叮当当的声音，对啊，他在跳动。嘘，麻烦请你开始。他开始了。哎呦哎呦，他掉到里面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哎，他动得很快，哎，他为什么这样动啊？他在写字啊。而且他听得懂中文呢。对 ，OK， 写完了，应该还写完了。先把箱子打开，我走了。他真的会写字吗？真的好厉害哦！铃铛先收起来，不要告诉我他已经写完了。我要昏倒了。请来，他走的时候不用谢谢他。对啊，不用请走。而且他等一下会坐在那边一起。把他请走，待会要记得，待会要把他请走，大家不用害怕。Markel， 麻烦你把本子拿来黑板旁边。可是怎么可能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猜他已经写好了。我猜他已经写好。真的吗？他已经写好了，所以不用怕了。可是我希望会成功。好，放着了，放着了。直接秀给镜头看。OK 了吗？秀给镜头看，秀给。OK 看了吗？大家都可以看。哎，猜我猜都猜不到，哎。对啊。如果我写，我写 W。我以为我可以写 M， 对啊，每个都不一样，哎，自由意识。我不知道会不会成功，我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啊啊啊！真的，你们都有看到对不对？已经到底好恐怖哦！为什么？而且他这个是写的很正，不像有时候，比如说如果可以偷偷手画，一点点这样子，好厉害。